2003年的米勒台风，中心虽然没有登陆台湾，但台东灾情惨重，温水区3人罹难，还出动直升机找人。由于康瑞台风跟米勒台风路径相似，现在希望悲剧别重演。目前康瑞台风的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已经来到250公里，持续增强长胖下，不排除中台等级上线侵台。根据气象署最新资料显示，台湾本岛受到暴风圈侵袭几率几乎全破90%，暴风圈笼罩下，几乎全台都有机会放到台风假。如果依照气象署目前的预测路径，它的暴风圈会在礼拜4的上半天逐渐笼罩到全台湾，所以目前看起来，其实全台湾在礼拜4甚至到礼拜5的上半天都有机会笼罩在它的暴风圈之下。预估星期4、星期5影响最明显，尤其是星期4下半天、星期5上半天，几乎全台都在暴风圈内。目前从风雨预报资料看，康瑞有机会在星期4下半天登陆花东，因此星期4以花东和恒春半岛有机会先放到台风假。星期5全台都在暴风圈之下，可能全台都会放到台风假。当然，礼拜4的时候，北部东半部的机会是最高。那礼拜5的话，就要看它的移动速度是不是有很快的往外移哦。但是其实目前看起来，礼拜5至少在中午前的时候，全台湾都还是笼罩在它的暴风圈里面哦。所以其实礼拜5也是有机会。按照停班课标准，除了阵风达10级外，单日雨量达到200毫米就有机会放假。但台风假放不放，取决各县市长的考量，评估后决定。数据一向只是参考，怎么放是高深政治学。东新闻张成、黄建华在台北采访报道。这康瑞台风的确离台湾越来越近了。那么呢，现在来看的话呢，距离台湾只剩下850公里了。所以呢，我们先来看，如果按照中央气象署的这一条路径来说，目前呢登陆台东的几率最高。当然了，这未来我们还要再看看是不是呢还有其他的变数。但是按照中央气象署的路径预测，方向速度不变的话，那么在明天的下午4点左右呢，事实上它的这个暴风圈就会接触到台湾海警线了。所以在这样的情形下，在今天傍晚5点半，气象署就要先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么预计呢，在这个登陆的时间点来看的话，差不多是在礼拜4的傍晚，它就会呢在中心就预计呢在花东一带登陆。那么呢，目前来看的话，脱离暴风圈的时间也往前提了，差不多是在礼拜5的下午，其实就会脱离台湾本岛。因此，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路警将会在明天的上半天就会来发布。笼罩台湾最明显风雨最强的时间点将会落在礼拜4的晚上，一直到礼拜5的清晨。那么这一段时间就是康瑞台风影响台湾风雨最剧烈的时刻。世界各国的看法也是如此吗？我们从世界各国的路径呢，您可以看到，事实上呢，就现在的时间点，世界各国的路径对于登陆点其实看法还是分歧的。那么最关键就是要来看太平洋高压的一个强弱来决定。所以未来呢，差不多在38到48小时将会是最关键的时刻。不过呢，以现在这个时间点来看呢，其实康瑞台风呢，大致上90%以上就是会登陆台湾了。不管呢是在花莲或台东或恒春半岛登陆，这个台风既强而且范围又广，因此呢，对台湾所带来的强风跟豪雨都是在所难免的。我们接下来透过卫星云图，我们也要来告诉大家，事实上呢，现在整个康瑞台风它也快要开演了。因为呢，这康瑞台风现在呢持续在增强当中，而且它的环流结构现在呢既浑圆又扎实。台风中心现在其实呢已经开始隐约可见了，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呢，事实上它还会持续在增强。那么因此呢，无论如何，大家要特别小心这个康瑞台风，因为从海温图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事实上呢，康瑞台风一路走来，尤其在最接近台湾的时候，这行经的海域这海水的温度甚至都还是可以来到28到29度左右，所以呢，也不排除它呢，甚至有机会达到强烈台风。不过呢，强烈台风的时间点呢并不长，很快，因为它就要接近台湾的陆地，所以呢，看起来它将会以中度台风的上限来威胁台湾。那么因此，在风跟雨的部分，其实对于台湾都有极大的威胁。
目前看起来，事实上呢，西半部地区其实呢，从明天的下半天开始就会有强风出现了。那么呢，明天的下半天晚上开始，受到外围环流影响，再加上东北季风，整个东半部呢也即将都会有豪雨等级以上这样的一个降雨，尤其风跟浪的部分，明天就开始增强了。我们从风浪的预报当中呢，先来提醒大家，明天要特别小心的就是台湾附近海域，预计就会有5到6米左右的浪高，尤其随着台风逐渐接近，这样的一个浪高，当然喽，从礼拜3到礼拜4还会明显的增强。那么风的部分来看，事实上呢，今天兰屿已经出现到最大的阵风，已经来到了12级了。那么明天来看的话，不排除呢，在兰屿跟绿岛都会有12级或12级以上这样的一个强阵风。西半部地区呢，明天开始也不排除将会有9到11级左右这样的强阵风。而到礼拜4，台风呢侵袭台湾的时候，在各沿海都会有9到12级以上。而至于台风中心，也就是登陆点附近，甚至不排除会有13级以上这样的一个破坏性的强风。那么未来这1个礼拜的天气预报来看的话，事实上当然都会跟台风息息相关。尤其明天呢，台风接近，再加上外围环流的影响，我们要特别提醒，也就是基隆北海岸、大台北的偏东侧，尤其是在宜兰的部分，要特别小心，这雨的情况将会越来越明显，甚至呢，明天的下半天到晚上就有可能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那么礼拜4到礼拜5清晨是台风影响最巨的时候，那么尤其在整个东半部地区，目前看起来不排除将会有超大豪雨以上的雨量。台风的中心一过山之后，其实整个西半部的风雨也会明显的增强，包括了就是呢，南投以南整个平地还有山区的部分都不排除会有强风跟豪雨的等级出现。而到了礼拜5的白天之后，随着台风逐渐的远离，那么因此呢，其实各地的风雨就会明显的小下来。虽然还是有风有雨，但是呢，就会明显的逐渐的减弱。那么这一次呢，在这个康瑞台风目前来看的话，这共伴还好，没有什么共伴的效应。那么因此呢，整个台风影响期间，尤其在礼拜4到礼拜5就要特别小心，因为呢，只要台风一上路之后，其实就会受到地形的破坏，还有中央山脉的破坏，就会减弱下来。但这一段时间，我们要特别提醒各地区，尤其山区的观众朋友，做好防台的准备。前的资料所预估的话呢，我们也不排除在今天的傍晚前后可能发布到海上台风警报，而在陆上台风警报的情形呢，大致可能会落在明天的清晨到上午左右。那我们再来看到这个台风对台湾附近所造成的风浪的影响，其实浪高呢，在近海的浪都已经明显的增大了，在台湾附近的各海面都已经有3米以上的浪高。我们在这个图示上面呢，今天整体的浪高黄色呢都是在3米以上的范围，可以看到台湾附近各海面都是普遍有3米以上。而呢，在更高的地方呢，在4米左右，在东南部兰屿绿岛的这一带也是比较偏高的情形，这是由于距离台风的位置比较接近的关系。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周3、周4浪还有在逐步增高的趋势。我们要提醒，在周3、周4这段期间呢，台湾附近各沿海都要留意有2到4米，我们在可能会有4到6米左右的浪高，甚至呢，在整个东半部恒春半岛、兰屿绿岛，还有澎湖，以及后续在周4西南沿海这一带，也有可能有局部6米以上的浪高出现。所以在海面上面的浪呢，都是比较偏大的，而且还会有强浪发生的情形。我们从今天开始，在台湾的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兰屿绿岛就有可能有强浪发生。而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通过台湾附近，在周3到周5的这段期间，各沿海以及澎湖还有金门、马祖也都有可能会有长浪出现，所以提醒大家非必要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海上的风浪都相当的偏大，有一些危险性。而至于在沿海的风力的部分呢，今天的风力也是逐步增强的趋势。其实台湾附近盛行呢，随着台风的接近，是一个东北风明显偏强的这个环境，再加上呢，随着台风本身的环流接近之后呢，对于我们的东半部地区兰屿绿岛也会造成相当的风力的威胁。而随着台风呢经过台湾的上空，来到台湾的西南部以及台湾海峡这一带之后呢，整体的风场转为西
西南风，其实对西半部在台湾海峡这一带、澎湖、金门、马祖的风力也是有逐渐增大的趋势。所以呢，我们目前已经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也会逐步的更新。我们目前提醒在桃园到云林市陆上强风的范围，还有像恒春、兰屿绿岛以及澎湖这些地方呢，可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而到了明天以及周4、周5呢这2天呢，整个各沿海的风浪都会明显的在持续的增大。在明天呢，兰屿绿岛就有可能受到台风附近的强风影响，有10到12级的强阵风。而台湾的沿海整个大的风力的情形呢，也是逐渐的扩大，所以在台南以北还有宜兰的这一带呢，以及金门、马祖都可能会有来到9到11级的强阵风，甚或在周4、周5的这段期间，各沿海离岛都要注意9到12级，或甚至台风附近的强风，可能造成平均风12级或阵风14级的这种致灾性的强风。至于在我们附近的天气呢，其实今天可以看到，在雷达回波图上已经有台风的这个环流的降雨呢，逐渐在接近到我们的东方的外海。不过呢，对台湾附近的影响呢是还没有来到的。所以说呢，在我们的基隆北海岸到台北的山区，还有宜兰这一带，主要是环境的东北风所造成的这种地形性的间歇的降雨。那其实今天呢，其他各地大致来讲都还是以比较偏向多云到晴的天气为主。那以目前的累积降雨来讲呢，整体的降雨都是比较偏向短暂的阵性降雨，不过在中南部的这一带也可能会有一些降雨发生，所以还是外出的话可以携带雨具备用。不过整体的下雨的时间以及范围呢都是不长，也不会说下得太大的。那我们要开始留意呢，从明天开始呢，持续的受到台风的外围的环流的影响，在我们迎风面的降雨是逐渐加剧的趋势。今天呢，在台北还有宜兰呢是有一些局部的较大雨势，不过可以看到我们从降雨的这个趋势的比较呢，就可以发现，到了周3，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外围环流影响到台湾的陆地之后呢，在整个北部东半部，尤其在北部的山区，然后还有大台北地区、基隆北海岸、宜兰山区，甚至花莲呢，都是越晚的降雨都会越来越增多。要留意，在桃园以北、宜兰会有局部的豪雨出现，而从晚间开始的花东、恒春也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发生。那在离岛的部分呢，大致上从周4开始会转成比较阴雨的天气，而台湾本岛呢，要特别留意，从周4到周5的清晨是这个台风对我们影响雨量最明显的时候。可以看到，在东半部都可能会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发生，这是由于降雨的雨势比较偏大，而且下雨的时间呢也是持续性的在累积，所以东半部一定要特别留意这种可能会造成坍方落石的情形。那至于在北部、南部地区还有中部的山区，也可能会有局部性的豪雨。而至于随着台风呢逐渐的在台湾的上空，那台湾的西南部的这一带逐渐转成西南风的情形之后呢，其实在周4的晚间到周5的清晨，中部地区也可能会有一些大雨发生的情形。那随着台风的逐渐远离，我们可以看到在周5的白天开始，整体的雨势都趋缓了。虽然在各地还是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在西半部有一些短暂的，在东半部有些局部的降雨，不过可以看到整体来说都是明显减缓的情形。那因此呢，我们要提醒大家，台风逐渐要接近我们了，但是今天整体的雨势和风势都相对来说还不会太大，所以大家要把握时间，做好防台的准备。那我们在周3接近，周4到周5的清晨是这个风雨影响最明显的时候，提醒大家严防豪雨强风。在豪雨方面呢，要特别留意居家的环境，我们要就是提前去疏通沟渠，那也避免前往山区活动。至于在强风的情形呢，也要留意去稳固一些容易掉落的物品，那避免危险。那在海边呢，风浪都是比较明显偏大的，所以也提醒大家这段期间呢，非必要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而至于台风的路径预报，还是会有一些不确定性，也提醒大家留意我们发布的最新预报资讯。以上是今天上午的天气说明。